街头古惑仔穿梭而界，附身世间落魄少爷，脑海当中带住一本是灵是唔灵嘅残破符法，且看佢喺残酷修仙界中左右逢源，世造纨绔嘅修仙生活。原著黄小曼，播演马高，修仙狂徒第49集。终于要突破啦！阿娘啊，小琴，我要翻房间啦，除非天塌落嚟啦，如果唔系冇事都唔好叫我。而呢本《五行升仙经》修炼起上嚟唔系一般嘅慢，如果唔系佢突然之间顿悟嘅话，绝对冇可能两年就进入炼气二层嘅。亦都唔知道过咗几耐，叶空终于从打坐嘅状态当中清醒过嚟。从炼气一层到炼气二层需要的灵气非常之多，所以今次打坐是他最长的一次，整整五日时间。他感觉到气海的扩大，都感觉到自己炼化灵气的速度更加之快了。两年了才炼气二层，这个速度都不知道是快定慢呢？叶空擘大眼，发现而家正是午夜时分，我想阿娘应该等了我好耐了。叶空嗱嗱落床，打开门，快步咁去到隔篱屋。陈九娘坐喺床边就瞓着咗，连对鞋都冇除。一盏小油灯已经燃到将近枯竭嘅边缘，只系有好细嘅火苗喺度苟延残喘。唉，叶空见到咁样嘅情形，个心有啲痛。估计陈九娘呢几日都系咁样瞓觉嘅，怪唔之得嗰啲修士要去到深山老林里面闭关，一系怕人打扰，二系怕呢种家人嘅担心。佢以后修炼打坐嘅时间会更加之长，亦都唔知道究竟点样才会令自己的娘亲不会担心呢？但想到要离开家，又有谁来照顾自己娘亲呢？唉，怪不得知会有天道无情这样的说话，从修炼一开始就要斩断所有的情意，才能够专心致志。叶空虽然这样想，但他宁愿修炼慢，都不想抌低自己娘亲。他轻轻地帮陈九娘除了对鞋，将他放平，再冚埋被。叶空先吹熄眼灯，拿着几个干馒头回到自己间屋那里。虽然叶空宁可修炼速度慢，但现实的问题都是摆在他面前。首先，南都城的灵气太过稀薄了，为什么那些修仙门派都在名山大川？是因为那里有灵物，灵气充足，灵气的数量和活跃的程度和修炼的速度都是息息相关的。目前的炼气二层在南都城勉强可以，但如果到了炼气三层四层的话，就一定要离开家了。另一个问题就是在打坐当中不能够被人打扰，所以那些修士呢先喜欢找个没人的山洞去闭关的。有阵时突破的时候还要有个人护法。好像叶空这样修炼呢是非常之危险的。特别他要突破的时候身体是最脆弱的。而这五日时间里面如果人打搅他的话，轻则会突破失败，重则呢会受到灵气的反噬而受伤。功力越高伤得就越重。叶空长长咁叹咗口气，然之后摇摇头就话啦：唉，睇嚟我迟早有一日都要离开呢度㗎啦。佢唔愿意离开陈九娘，但以后都一定会离开。虽然佢决定扶植卢家兄弟喺南都城取得啲嘅势力，等佢哋照顾陈九娘。但他离开之后，自己的娘亲心里面又是非常之孤独的。其实有卢琴陪住自己的娘亲都挺好啊。叶空又再自言自语了，
佢已经有超越自己年纪嘅成熟度，喺地球仲有住丰富嘅沟女经验，所以好清楚卢琴心里边对佢有好感嘅。但系咧，佢又觉得自己太过自私啦。如果以后娶咗卢琴之后再走，虽然话自己娘亲系有人陪啦，但系卢琴咪要为自己守生寡？可能呢啲问题对于苍南大陆嘅人嚟讲，根本就唔算问题，自己过得舒服就得啦，话之人哋啊。叶康食完馒头，叹咗口气，唔再纠结喺呢啲繁琐嘅事情当中。佢又继续盘腿打坐，因为佢成功突破咗炼气二层。咁符咒大全会唔会打开崭新嘅一页呢？佢心里面有啲激动，又有啲紧张噃。因为喺炼气一层嘅时候，佢已经打开咗全部嘅指符。如果再打开嘅话，系咪可以见到灵符呢？嗱，灵符先系苍南大陆最有效嘅武器。叶空到而家为止都未识法术，如果有灵符在手嘅话，咁就根本唔系问题啦。无奈之后，好嘢，打开咗啦，灵符啊，下品低阶灵符，好啦，咁我以后就唔使再惊人哋啦。见到最先映入眼帘嘅系三张灵符嘅样式，一股激动嘅心情从心底涌上。叶空甚至忍唔住要大笑起嚟。火球咒，火属性下品低阶灵符，可以发出小火球、火焰持久。地刺符，土属性下品低阶灵符，可以从地面刺出一条锋利嘅地矛，威力巨大，令人防不胜防。金刚符，金属性下品低阶灵符，用于防御，施用之后全身发出金光，刀枪不入，同级别的符咒法术无法击穿，维持时间由施展者发力决定。好嘢啊，终于有灵符啦。不过开心得冇几耐，叶空就发现这个灵符呢并不是咁容易制作的。嗱，所谓的灵符是以灵气书写的符咒，凭着你灵气的含量分为下品、中品、上品、极品，每种的品相又可以细分为低阶、中阶和高阶。灵符呢从效果分类，攻击型多数为咒，使用的时候呢以符文配合咒语，威力是固定的，同施法者的灵力强弱呢是无关的。防御型的称之为符，使用的时候呢以符文配合咒语手势，防御的效果固定，但维持的时间呢就同施用者的灵力大小有一定关系了。另外还有辅助型，以各种的顿符和加力加速的符咒为主。另外还有特殊型的。灵符的制作呢必须要配合相对应的符纸。下品低阶灵符呢都需要下品的低阶符纸的。高级的符纸呢可以制低阶的灵符。但相反的话，符纸承受不到相应的灵力，那就难以画成一道符了。下品低阶灵符的制作要取相应的符纸，然后打开以通灵符笔沾上下品低阶的灵草汁液，或者是同级别的灵兽血，并以所作灵符的属性放出相应的属性的灵气，以灵气御笔如图刻画，这就可以制作完成了。但呢制符的时候要求心无杂念，一气呵成，灵气的灌输稳定和均匀。看到这里，叶空已经没有心机了。原来要画灵符，无论是纸笔墨都不是寻常人家能够获得的。他哪里找得到下品的低阶符纸呢？还有通灵符笔，下品的低阶灵兽血。啊，天啊，柳长青上次打个受伤的铁皮蛮牛都损失惨重，那些还要是无品的灵兽添，
如果自己去杀下品嘅低阶灵兽，同自杀系冇区别噶噃。睇嚟暂时系制作唔到灵符啦。等以后我知道修仙者嘅方式，去买到呢啲制符嘅材料先得。街头古惑仔穿梭而界，附身世家落魄少爷，脑海当中带住一本时灵时唔灵嘅残破符法，且看佢喺残酷修仙界中左右逢源，世造顽酷嘅修仙生活。原著黄小曼，播演马高，修仙狂徒第五十集。原来要画灵符，无论是纸笔墨，都不是寻常人家能够获得的。他哪里找得到下品的低阶符纸呢？还有通灵符笔，下品的低阶灵兽血。叶空刚刚火热的心很快凉了下来。那就要等到以后我知道修仙者的方式，去买到这些制符的材料先得了。不过既然暂时制作不到灵符，熟悉一下啲灵符嘅图样都好啊，因为呢个系对以后制符嘅成功率有好大好处嘅。叶空对住目前嘅三种灵符嘅图样一睇，不由得惊讶，呢个灵符嘅画法同纸符完全不一样嘅，结构亦都完全唔同。嗱，黄纸符嘅结构系符头、符胆同埋符脚，重在符胆。而内容呢，就是以图形同埋类似嘅汉语嘅天书为主。但係灵符就完全唔一样喎。佢唔会分上中下结构嘅。就係、是、一个正方形。由无数嘅笔画同埋线路连接而成嘅複雜正方形。根本睇唔出其中系咩图形，同埋文字都冇任何关系。讲得形象一啲，就是一块方形的集成电路板，是没有区别的。叶空觉得这个电路板这个比喻呢，都是挺确切的。有些笔画是通路，有些笔画是闭路，非常之复杂繁琐。灵气就好像电流一样在其中流动。运用的时候必然会产生威力强大的效果的。看来灵符不是自己可以随意改动的。其中更加蕴含着高深莫测的规律。创造灵符的人肯定不是苍南大陆，亦都不是地球。这个是一种包含科学和神秘能量的文明。它的文明程度应该是远远超过地球和苍南大陆。叶空哥，你醒了啦？那就真的好了，你五日都没醒过，真的吓死人了。早晨天一光啫，卢琴就过嚟啦。放心啦，呢一种只系练功，以后话唔定啊，打坐嘅时间会更加之耐啊，你哋就唔好担心啦。叶空坐喺台前面，心里边就好烦恼。而家先至五日，如果以后一打坐要一个月嘅话，佢哋都唔知要担心到咩程度。陈九娘一边做住刺绣，一边又话啦。空儿啊，你五日唔饮唔食点得噶？我都饿死你啊！你以后啊，唔好咁样啦，吓亲阿娘啊！吓，正所谓担心则乱。叶空啊，苦笑一声就话啦：娘亲，小琴，你哋唔明噶啦，我呢一种咧系修炼，吸收天地嘅灵气，唔饮水唔食饭嗰几日，又算得啲乜嘢啊？等到我修炼下一个境界就可以辟谷了。知不知道什么叫辟谷啊？陈九娘和卢琴都说不知道。叶空就说了，辟谷呢就是不用吃饭，不用喝水。那不就是真要成仙？我本来就是修仙的啦，有什么这么出奇？不过你们千万不要跟人说啊，如果不是会为我带来生命危险的。陈九娘知道佢喺度修炼仙术，咁都好啲，至少唔需要担心。
但有啲注意事项都要俾佢知道嘅。陈九娘听讲自己嘅仔喺度修仙，自然又一番打听啦。你之前唔系话万缘真人话你资质差，点解而家又可以修仙嘅？叶空好难先同佢解释完，翻到自己间屋，卢琴啊低住头行过嚟啦。有话想讲又讲唔出口嗰个样，憋咗好耐先至讲。叶空哥啊，我可唔可以修仙啊？叶空望住佢，摇摇头就话啦：小琴，你都听我讲过，修仙系需要资质噶。你感应唔到灵气，又点可以修仙呢？卢琴好颓丧咁耷低头，咬住个下唇。叶空唔忍心见到佢咁嘅样，笑住就话啦：不过其实唔修仙都冇所谓啊！你好地练习影武，将呢个影武练得犀利啦，亦都可以惩恶扬善，保卫家人噶嘛。嗱，仲有我仲可以教你画符，呢、这个符法同仙法差唔多噶。叶空突然之间谂到，既然纸符唔需要灵气，咁凡人系咪可以学到呢？咁既然地球上嘅凡人可以画符，咁苍南大陆嘅凡人系咪亦都可以呢？嗱，如果卢琴学识咗符法嘅话，咁以后自己外出修行，佢都可以保护自己娘亲啦。画符系咪就系你帮我娘医病用嘅嗰道符啊？卢琴听到之后眼前一亮，冇错，嗰种叫做明目符，可以帮人医眼嘅。嗱，仲有好多符，清心符、平安符、去药符，仲有保胎符添。嗱，你学识咗，仲可以帮人医病噶。叶空要卢琴企喺台前面，然之后佢企喺卢琴嘅身后边，用手捉住卢琴只手，攞住毛笔，沾上丹砂，手把手教佢画符之术啦。嗱，你睇，要咁样，笔尖唔可以停顿，一笔要一气呵成。膊头就唔好用力啦，要用手腕嘅力。握住卢琴嘅手，叶空一路讲一路写，但佢突然之间发现卢琴块面已经红卜卜啦。虽然叶空话制符嘅时候要专心一致，但佢一个唔觉意，自己嘅心就乱咗啦。突然之间，少女青春嘅香气阵阵吸入，而袅袅嘅青丝喺佢面上面来回咁扰动，再加上卢琴羞红嘅粉面涂腮，又点会唔令人心动呢？青春少女在怀，只要略收手臂，就可以抱住温香软玉嘅身体。叶空嘅呼吸有啲凌乱，而卢琴都感觉到叶空嘅情绪变化，突然灵力一阵混乱，正喺度书写嘅纸符化咗一团火焰，瞬间烧到干干净净。叶空吸咗一口气，排除杂念，继续就讲啦：你睇下，呢啲就系三心两意嘅结果啦。书里面讲，画符前需要焚香沐浴跪拜，其实是要令到制符者有个调整心态的时间。他没有抱住卢琴，他知道自己不会陪他太久，何必撩拨他的情思呢？卢琴这样的女仔外柔内硬，不会好像21世纪的地球的女人那样轻易去转换男朋友。如果一个不觉意招惹了他，他是会等待自己一生一世的。他更加不愿意这个女仔在望眼欲穿当中红颜变成白发，更加不愿自己某日在荒野修行的时候还要记挂住一个女子，所以他唯有放手了。为了卢琴，亦都为了自己，放弃亲情、友情、爱情，可能这些就是修仙的代价了。顶他的肺啊，今日唔系画符嘅时候
画一张烧一张，你自己照住我画嘅样子，慢慢自己临摹啦。街头古惑仔穿梭异界，附身世家落魄少爷，脑海当中带住一本时灵时唔灵嘅残破符法，且看佢喺残酷修仙界中左右逢源，世造纨绔嘅修仙生活。原著黄小曼，播演马高，修仙狂徒第五十一集。顶佢个肺啊！今日唔系画符嘅时候啊，画一张烧一张，你自己照住我画嘅样子，慢慢自己临摹啦。叶空闹咗句，掩饰自己心中嘅起伏。佢放开手，睇住卢琴苗条嘅背影，心里边就谂啦：哎呀，我唔通真系要变成柳下惠？呢个都唔系我 style。我是那些宁可错晒一千绝对不会放过一个的人来的嘛。但是又有另外一个声音在他心里面讲了，唔通你要在以后修行的时候时刻记挂住个女人在度慢慢衰老，在孤独当中等你回来。叶空心神突然之间一收，既然他不是无情之人，亦都做不到玩完就算，所以只能够早早斩断情丝，断情绝爱，才能够安心修行。叶空哥啊，我哥话范家兄弟要请你去藏春楼饮酒啊。卢琴突然之间开口，打断叶空心中嘅天人交战啦。系啊，唔去啦。呢、这个范家两兄弟都唔系啲咩好人，正所谓燕无好燕。加上呢半年以嚟，范家兄弟几次邀请，我都拒绝咗啦。我觉得呢个范九蛇肯定不怀好意嘅。但系过嚟传话嘅人都讲，话范九蛇讲咗呢个系对你好大帮助嘅好事嚟噶，叫你一定要去。唔系嘅话，佢哋就要嚟叶府请你啦。顶佢个肺啊！你威胁我？睇嚟唔去真系唔得啦。唔知道系咪真系有好事呢？傍晚时分，藏春楼前人来人往，睇嚟南都城呢都有好多有钱人嘅，一班嘅老爷公子锦衣华服出出入入，而嗰啲年老色衰嘅女人就喺门口拉拉扯扯。不过真正有钱嘅人系唔会理会呢啲女子嘅。真正的头牌是不会站在门口招摇的。叶空刚刚行入藏春楼的门口，早已经等待的龙蛇帮的人连忙迎上来，抱拳行礼就说了：白少爷，两位帮主已经久候多时了，这边请。好，有劳了。叶空淡淡一挥手，跟住个人行上藏春楼嘅三层。一推门入去，当叶空行入到范家兄弟固定嘅包间，范九蛇行出嚟就话啦：叶道友大驾光临，九蛇荣幸啊！半年冇见。叶道友又突破了嘛，有请。呢半年的时间，范家兄弟已经等到不耐烦了，但是又怕叶空的灵力浅薄，吸收都不够范九蛇突破，唯有是耐心地等了半年。点知在几日之前，他们在叶府的眼线就说叶空独自在家几日都没出来，又不饮又不吃。范九蛇即刻估到叶空是要突破了，所以想找借口将叶空约出来。而家一睇，发现叶空果然已经突破到炼气二层，范九蛇心中大喜了，心谂自己的好运就要来了。如果他吸收了叶空的灵力，
突破炼气四层，就可以炼化嗰把飞剑法器啦。要知道一样嘢，法器对于修仙者嚟讲系非常重要嘅。单单凭法术咧，系好难杀人嘅。但有咗法器，攻击力会迈上一个新嘅台阶。杀炼气前期嘅修仙者根本系毫不费力，就算遇到同期嘅修仙者，都可以打个叮当码头。如果你嘅法器犀利又强大嘅话，仲可以弥补自身嘅境界不足，同一啲比自己修为高嘅修仙者都系不落下风嘅。如果真系能够成功嘅话，咁以后自己嘅修仙道路就会一帆风顺，不断杀人夺宝，提升自己嘅修为。范九蛇一边招呼叶空，一边用眼神不断去偷睇叶空，越睇越开心，好似见到啲咩绝世嘅宝物一样。而佢大哥范九龙呢，都好热情咁招呼叶空噃，嗰对眼啊，更加不断咁望住叶空，因为范九龙心里面都激动嘅，自己嘅细佬突破咗之后，就会为佢揾嚟修仙升级嘅炉鼎，而到时候啦噃，佢都可以修仙，得享长生。虽然叶空唔知道啲两兄弟究竟有咩所图，但叶空心里面清楚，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呢两条友对自己咁客气，肯定系冇好嘢啦。叶空心里面就谂啦，唔通呢两条友今日就要对自己落手？范道友，我听你讲话有好重要嘅事情揾我，仲系一件大好事添，不妨讲嚟听下。叶空心里面已经警惕起嚟，左手已经摸到咒里面嘅符咒，如果有咩唔对路，先搞掂范九龙，只要人质在手，自己就更加安全啦。范九蛇感觉到佢嘅警惕，眼神当中嘅厉芒一闪，随即又回复笑容，就话啦：真系大好事啊！叶道友，你听完之后一定好开心。范九蛇买咗个关子，然后又笑住话啦：唔知道叶道友有冇去过方士呢？就即系我哋修仙者互通有无、交流丹药材料嘅方士啊！啊，喺边度啊？叶空嘅注意力被吸引咗，话唔想去系冇可能嘅。佢打开咗灵符卷，迫不及待想要去方士购买符纸、通灵符笔呢啲材料。听到范九蛇一提，果然心动啦。而范九蛇呢，亦都唔急于回答佢究竟喺边度。见到叶空有兴趣啦，又接住话：修仙者嘅方士呢，我就去过一次，各种嘅符咒、丹药、灵气法宝，仲有各种各样你諗都諗唔到嘅修仙材料，真係大开眼界。仲有啊，各种嘅修仙功法、法术口诀啊，睇到人眼花缭乱啊。叶空俾佢咁讲，唔心动系冇可能嘅。叶空又问咗次啦，唔知道范兄可唔可以话俾我知究竟喺边度呢？范九蛇见到叶空心动，故意思索片刻就话啦：位置有啲难讲，嗱，个方士咧三个月先开一次，过几日咧就系开市嘅时候啦。不如你同我两个人结伴前往呢？叶空就算再想去嗰个方士，对范九蛇嘅警惕其实冇放松嘅，佢唔想同佢一起去，但唔同佢去嘅话，佢又绝对唔会同自己讲究竟呢个地方喺边。眼睇住自己可以制作灵符啦，唔去嘅话又心挂挂，再讲话唔定呢个范九蛇真系唔系想害自己呢？见到叶空唔出声，范九蛇同范九龙大家对咗个眼神，又话啦：我哋都知道修仙界弱肉强食，杀人夺宝都系屡见不鲜嘅，特别系方士嘅周围，知道嚟方士嘅人都会带住宝物灵石，所以会埋伏好多夺宝嘅人嘅。
会对嗰啲落单嘅低级修仙者落手。范九龙啊插嘴又话啦：咁啊，咁不如你哋两个人一齐去啦，加上大家有个照应，嗰啲夺宝者见到两个人，未必会落手嘅。大家食咗半日，都忘记叫姑娘添。巴少爷，你等一阵，我而家安排啊。